他，但願忘掉了一切，但願將風和恨拋掉，劃散了自己。忘記他，但願忘掉了呼氣，但願將心靈也鎖住，痛苦痛也起。從來只有他可以令我欣賞自己，更能用和氣用愛將一切平凡事變得美麗。忘記他，怎麼忘記得起？銘心刻骨來永久記住，從此永無盡期。100，其實係呢部點唱機入邊一首歌。佢聽完呢隻歌之後，佢應該明白我嘅意思。